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台车的外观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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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外观。那我
大家好，我手扶汽车的欧妈妈。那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台非常正点的好货，就是我身旁这台2022年的酷咖啊，福特的酷咖，它是 ST 代旗舰版本哦，最顶级的版本。那各位今天有福了，我们老板九月感恩大回馈，这台成本出手给各位，只要89.9万，可以让你享受到新车加选配125万等级的配备。各位，那我们带你看下去里面的配备到底有什么东西吧。一样摸门解锁，我们摸起来啊，这台车是有盲点侦测哦。各位看一下这台旗舰的版本，哇，它里面是皮质加绒布鸡皮的电动座椅，非常的好坐。我来坐给各位看，哇，非常非常的舒服。各位看一下这台车，它的里程才10000多而已啊，跑得非常的少，而且全程都有在原厂做保养，这台是现在是新车保护当中，非常的好。那当然它是有搭载 Cobai 360，非常安全的智慧系统。那它的跟车是 Level 2的跟车哦，所以非常多的配备等你来体验。我们来看一下中间中控台的东西到底有什么吧。Go。好，各位，我们看一下它的中控仪表板，这边里面的设计给人家非常的不错，用钢琴烤漆面还有皮质做点缀的设计，让里面非常有运动的风格。那我们看一下前面这一台它的主机啊，就是它的多媒体主机啊，它是可以连手机 Apple CarPlay， 而且它是有抬头显影跟数位仪表板的都有，做双区恒温的控制，而且它的排档杆是做旋钮的哦，非常的帅，而且它还有360度的环境，非常的方便。重点是，各位抬起头看一下，它有非常漂亮的全景大天窗，满配啦，非常赞啦。那我们看一下它后座空间表现到底如何吧。Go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台跑旅它的后面的空间到底怎么样吧。我们坐进去给各位看一下。它空间非常的宽敞，那前面的膝部空间还有好几个拳头宽，而且在我头顶也没有非常的压迫，至少还有两个拳头的高度。那后座一样有搭载后座出风口，所以是非常舒适的，而且还有 ISOFIX， 可以让各位有安全座椅的需求都可以放上去。按一下，非常棒，电动尾门就直接这样开启，后面的置物空间非常的优秀，而且各位，如果你要让它的空间更开阔，没有问题，我们旁边啊，快倒拉一下。那这一台车非常好，64分离大空间，可以让各位放非常非常多的东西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漆面的表现。我妈妈最常说哪里最常磕碰呢？没有错，各位，就是在右后方屁股最常磕碰。漂亮车啦，正面车漆非常的好，而且它还有搭载行李架。各位如果有书包的需求，装上去准没错。还有各位看一下它的铝圈双色的，非常的好看，非常动感。ST Line 才有的专属的名牌也在上面。那我们看一下引擎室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这一台2022年福特酷咖，它的引擎室的部分，各个锁点一样都没有转动的痕迹。来，帮我看一下里面。也有第三方认证，然后确保各位买车可以买得非常放心，不是重大事故泡水，甚至引擎变道的车子。那这台车子它搭载2.0四缸的哦，2.0不拖重。那在省油方面也差不多，这台车子250匹马力，平均油耗可以让你达到12，非常的优秀。那我们来做一个结尾吧。那我妈妈来跟各位做一个结尾。今天这台车我们快闪出清价，出售给各位，让各位可以享受只有跑10000公里，全景天窗，360度环境，自动跟车 Level 2有自重哦，而且 ST Line 专属的空力套件，这台车子这么漂亮，只要899，
让各位可以轻松买回家。你买的是顶级的，不是洋春的。好，喜欢这部吗？记得来跟欧妈妈做购买哦。那喜欢影片，帮我按赞、分享、加订阅，下次见，拜拜。实在就是 SUM。